位台南爱卡车的朋友，您好。今天呢，我们来到这里呢，是台南的美术馆的2馆，因为我们今天的主题是艺术家以及他的一日厨房。有艺术，有厨房，当然我们一定就要选美术馆以及美术馆5楼的美时光景观餐厅。因为呢，从2019年3月开始，这个餐厅以及这个美术馆是台南最夯的亮点，也是一个在台南来讲每个人一定要去拜访的地方。所以我们今天就上5楼来看看美时光餐厅，在这里挖掘我们的阅读以及艺术的宝藏吧。嗨 ，Vivian， 这是美时光餐厅的行销部经理 Vivian。老师您好，好，很难得您今天有空可以来我们到那边坐一坐，等一下好好聊一聊，来看看哦。老师，我们走吧。哇，你看 Vivian， 这真是一个很明亮的空间耶！真的，就像老师您说的，我们美时光餐厅啊，就是由普利兹得主的日本建筑大师板茂大师为我们设计这么漂亮的碎形屋。因为我觉得它充满了很多的几何的美，这是一个国际级的一个很好设计师的一个作品，没错，所以难怪它一开始就变成我们台南之光，也是台南很多人喜欢打卡的亮点。真的，只要你是一个网美的话，你千万不能错过这个地方。它由凤凰木的设计是一个五角形，老师你可以看到我们上面这个碎形屋顶又有凤凰树下的那一种光影流动感。了解。所以在这里读书真的就是一个非常适合的地方。所以我想在这么样的一个充满美术感的地方，楼上还有一个餐厅。我说真的，你们真的是得天独厚了。你想想看哈，白天的光影这么亮眼，如果晚上的时候，哇，台南浪漫的灯光下，来喝一杯小酒啊，吃一个排餐啦，喝个咖啡都很好，对不对？那我们非常好奇，这个美时光餐厅是由奇美食品团队来经营的吗？没错，我们其实背后的母公司其实是奇美食品。那奇美食品其实不妨跟大家说一下，就是其实我们最主力的餐点呢，其实还是以牛排的为主，就是排餐，蛮高档而且很精致的排餐。所以等一下也会让大家看到说，我们这个牛排的排餐呢，它是由那一种就是特别的炉烤安格斯牛热也下去制作。所以大家想想看，这样一个美术馆的地方其实是不能动明火的哦。对。可是我们如果用电力设备把它变成是一个非常低温炉烤的方式来呈现，所以大家想象一下，其实它就是类似舒肥，可是技术比舒肥还要更厉害。所以来到这里的客人啊，除了可以美味的牛排热也可以吃，重点是你还有主厨的刀工秀可以看。我听说你们这里的主厨的水哥是一流的哈，真的。所以呢，他所这个创造出来的美食，我相信一定让大家非常喜欢。那这里其实很特别，是因为它非常的宽敞，所以呢，随着光影的移动其实是在台南最美的地方。因为台南的光影的实时移动，你就想到说整天呢，它的美景呢就会有不同的呈现。那我们在这里呢有好几个角落，我记得好像是靠近门口的那个位置呢，是很多人喜欢的用餐的地方，因为你还可以看到俯瞰整个台南市的感觉，对不对？没错，除了可以看到台南市的感觉，其实台南地方法院就在我们的正对面。那真是往下看就是一个好风景的，因为那可是我们台湾3大美建筑的其中的一个。没错，所以在这个地方用餐，其实就是一个得天独厚的用餐。所以如果你是一个很擅长讲故事的人，你在这边呢，不只可以品尝美食，你还可以呢坐在这里，感觉很像坐拥台南古迹的样子，东边、西边、南边、北边可以讲一讲。不过我每次来这里我最喜欢的角落就是从你们的门口出去望向安平海的地方。据说，如果呢你呢很幸运的话，下午黄昏的时候拿着手机一照，你会照到什么呢？泛着紫色的霞光，我的感觉真的非常的美妙，对不对？没错。那晚上的时候，那就更不用说了。我们刚刚提到的法院的这个景啊，其实也是台南3大美景之一，所以可以看一下，在美术馆的高楼拥有台南市的美景，同时又享用着奇美食品这一间美时光餐厅为各位顾客所呈现的一个带人啉进味的感觉。了解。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呢选在这里也是非常的幸运。一方面呢，是因为这里呢是有艺术的氛围，国际级的一个建筑的一个建构，而那样的一个建筑呢，我们看得出来，台南呢它的美术以及艺术走向国际的水平。另外一个是还有美食。
重点是我们接下来要在这里呢，跟我们一位潘嘉欣老师来做访谈。他的主题是艺术家的一日厨房，有艺术家，有厨房。您不选我们今天美时光餐厅，您到哪里呢？当然这是首选了，所以我们接下来就跟潘老师来做访谈喽。谢谢薇薇人今天给我们做的非常好的介绍，谢谢老师你们今天的到来。带人爱读册，打开一本书就是打开一个丰富的世界。各位亲爱的带人爱读册的朋友，您好。我们今天来到这个艺术人文空间，充满了光影，充满了艺术的氛围。美术馆的2馆的5楼，我们刚刚也参观了它非常美妙的空间。然后我们今天呢要谈到的主题是艺术家的一日厨房。我们邀请到的是潘嘉欣潘老师，潘老师您好。老师好。那我想呢，跟潘老师的姻缘非常的特别。从小呢，看到潘老师他在美术班里面展现他非常好而且优异的美术天分之外，后来呢，我记得在10年前吧，我们在台南女中当时90周年校庆的时候，为了给学校找出很多美的证据以及很好的历史，几乎你还记得吗？我们从早到晚窝在学校。然后呢，我们希望能够记录属于90周年的很好的礼物。我一直很难忘一件事情，我当时跟潘老师讲说，我们台南女中的校花是桔梗花。桔梗花其实很少人看过，我从日本去买了一朵桔梗花，上面呢我写了一首诗，这一首诗是这样讲的：柔绿如水，淡紫成韵。纤细的、优雅的线条，奇异的诉说向上争取生命的力量。那我觉得当时呢，这个是没有人看过的一个桔梗花，我形容给潘老师看。潘老师透过他优异的美术天分以及想象力，真的就是您所看到的这个非常好的卡片，完全给成型了，成为我们对台南女中的一个很好的记忆。10年之后呢？潘老师这样讲：我是右手写诗，我是左手画画。在这10年里头，其实潘老师呢所成就，不管是诗、画画，都有他想说的一个文学语言。所以我非常好奇，想问一下潘老师您看你有所谓的寿3部曲，你有很多的妈妈写的诗，你可不可以跟我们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呢？观众好。其实我们现在流行说就是斜杠人生好像大家在自己的事业上都会有许多不一样的面向。那其实10年后，我是觉得说在诗的创作啊，或者是说在自己的人生历练上也会有一些变化。所以比方说像是当了妈妈之后啊，就是有写一本就是父子寿，那这一本就是关于一个身为母职的非常深刻的就是投降书，关于就是作为一个妈妈，你要如何对子女降服之书。我记得你说过一句话，是当你写的父子寿的时候，你就是变得柔软、随和，某种程度应该也是妥协了，对不对？或者是说像其实我们也有就是针对就是台湾的当代的女诗人，然后他们生了孩子以后，他们有一些对母亲或是母职，或是对孩子的一些话想要叙说，所以也编了一本，就是关于妈妈+1，就是10位当代的女诗人的妈妈之诗。也就是说她是妈妈，而她写诗，更重要是这个诗是写给孩子的，也是妈妈跟孩子很好的用诗的对话，对不对？对，然后今天主要跟大家介绍的，其实是一个关于我们自己共同的母亲，也就是对台湾这一块土地的一个美术史的一个记忆。所以艺术家的美学，因为其实我觉得啦，潘老师常讲说他是左手写诗，右手画画。可是真的看到这本艺术家的一日厨房读完了以后，我感觉你是用心在写艺术史。那这个我很好奇一点是，潘老师其实您是美术老师。也是因为这样的缘故，所以想为台湾的孩子，或是我们讲台湾的普罗大众来写艺术史吗？其实台湾的艺术史有非常多优秀的学者在研究，但是因为我们发现
在整个就是社会大众对于这一块领域的认知，其实是比较难跨进去的。对，因为需要一个就是更亲切或是更平易近人的一个介绍，或是一个很入门的、很愉快的一个进门的一个管道。那我发现这一块比较匮乏一点点。所以我觉得，其实如果就我所知，刚开始这个艺术家的一日厨房，它最早的发现是写在网络上，所以会有很多网络上的我们所谓的次文化的语言，也就是大家比较容易接受的，甚至于应该这样讲说，年轻族群也觉得哇超帅，这样讲艺术史我完全能懂的感觉，对不对？对，因为就是只要讲到艺术史，大家就觉得耶好可怕，就是非常艰涩。对。可是如果你用的是时下的潮语言，或是网络乡民们惯用的语言，你会拉近那个世代的亲切感。对，那就容易把一些比较不容易入口的资料换成是大家容易吸收的养分。那我觉得很好奇一点是说，是因为你是美术老师，所以在教育现场上会触发你觉得更希望孩子去懂美术史吗？会，因为其实我自己在就学的时候，我们对台湾过去的美术史并没有那么深刻的感受。可是当我自己在教育现场的时候，我发现这些前辈艺术家其实非常重要，然后他们就是等于是台湾在进入现代化艺术的一个重要的过程。可是他们的生命故事好精彩，我们却没有办法让大家都知道他们的过去，我们过去有过多么精彩的表现。所以我就觉得说，其实给年轻的一代，就是比我们更年轻的人知道这些故事，其实很重要的。因为我觉得我们一般来说，在我们台湾的美术史上，我们都对西洋美术史好像懂得比我们自己本土的美术史更多。所以在你这本书上，其实扣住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名词主题，叫做台湾。显然本土是我们自己台湾自己的艺术史，所以在教育现场上，你就更想要让他知道属于我们母亲的艺术，对不对？那我就觉得很好奇，是属于台湾的美术史，它源远流长，这个线轴是非常的长了。您为什么要挑的这个主轴是在日治时期呢？因为其实台湾的美术史发展在日治之前，其实我们台湾整体的没有所谓的国民教育，对，也就是说大家能够接触到美术的都是乡绅等级，家里有一点点财产，或者是说他是书香门第。是。可是因为日本殖民台湾的过程中，他为了要让这块殖民地能够就是兴起，对，所以他其实把整套现代化的包含教育啦，包含就是文化建设、美学。我觉得其实台湾在日治时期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点是，我们不要去讨论政治的议题，就讨论美学的观点。它其实有某种程度提早让台湾现代化。那在现代化的过程中，其实它能够透过一个对于现代化的语言的学习，现代化呢它的一种制度的学习跟美学学习，让台湾其实在那个时期培养了很精英的一代令我们尊敬的前辈，对不对？对，它整个等于是说我们意外的因为日本殖民的关系，我们去跟20世纪的现代艺术进行接轨。对，那在那个时候整个东亚其实都向西方学习的过程中，我们台湾是非常非常跟上时代的，它是很新的一个脚步。所以你这本书它主要界定的时间点是从什么时候到什么时候呢？也就是从1895年开始到1945年这50年的殖民期间，台湾如何在这个现代化的过程中培养出精彩的就是绘画界的精英，还有雕刻。对，所以你这本美术史里面要介绍的艺术家可能包括哪些类项啊？基本上其实这个时代的艺术家，我们挑选的是在对于台湾有贡献或是对台湾有共鸣，所以他第一个他里头的画家或是雕刻家，是对他们不见得是台湾人，是中间我们也选择了跟台湾有一些重叠的日本艺术家，是以及中国的艺术家。对，那绘画类型里头，它里头有油画，是有胶彩画，在当时称之为东洋画，那也有就是雕塑，然后同时也有版画家，所以其实它里头的种类非常的多元。那所以我其实蛮有意思，是你正好用了一个断代史，而在这个断代史里头，你包罗了在那个时代里头所有精彩的艺术家的面向。
那我们也可以从你这本书里面看到一个很特别，是那个时代人他们怎么样去把它精彩起来。那个时代里头，台湾的多元艺术发展到怎么样去接轨世界的艺术史的现象，对不对？那如果用这个角度来讲，其实您真的读了这一段台湾的艺术史，你会真的感到很骄傲，因为我们台湾其实呢很早就提早摩登化、现代化，而且呢它也提早走向了世界的一个主轴的现场。但是很好奇是，大家都在介绍美术史、艺术史，很少人会把艺术史跟食物放在一起。哎，你这本书很特别哈，里面分明这样讲哦，艺术家的一日厨房。所以它有2个主轴，第一个主轴是艺术家，第二个他教你煮菜呢，对不对？那我很好奇，想问你，您当时是怎么想到把艺术跟料理放在一起的？其实一开始在网络专栏时期，那个时候的编辑他就是有提到说，咦，我们有没有一个就是跨领域的一个创作的专栏方向？对，那个时候还在就是 SOS Reader。那当时的编辑提出这个角度的时候，我就想说，我们在网络上总是需要一些点阅率。那什么东西点阅率最高呢？就是美食。讲文红对的，大家都觉得吃一定是民生最重要的问题。对，所以在那状况下说好，那不然我们用一个跨界创作，就是我们通常讲完艺术家，我们都会说好，我们来就是用作品向他致敬。那如果这个向他致敬的作品是一道料理呢？那就变成就是可能我今天介绍完一个艺术家之后，我就做一道料理。这个料理的灵感可能来自于这个艺术家的生平，是，或是他的作品，是对，或许他的用色，或是他的生命中的经历，或甚至是他的家传菜，对。然后在这过程中，读者读完这一篇文章，然后再看到这个料理，或是跟着一起做料理的过程中，他其实也会加深对这个艺术家的印象。那我就觉得很有趣哈，在他这本书里面介绍了很多非常有意思的台式料理，比如说台南人很喜欢的一道道地菜叫鱿鱼雷霸蒜。那你把这个呢送给我们的黄土水，为什么？黄土水他这个艺术家其实非常的有趣，因为他是台湾就是可以说日治时期首屈一指的首席的雕塑。对，那黄土水他的作品是在日本时代，他在台湾的时候是以传统的就是人物雕刻，有点佛像的那样子神像的表现为主。可是他去到日本东京以后，他是学习西洋的雕塑。对，那他们学校里头其实只教木科，可是他的才情太高了，他还跑去偷学，就是在日本去偷偷观摩。当时去到日本请了很多意大利籍的雕刻家，我记得他的雕刻也是学习了很多西方的元素。对，所以他把这个西方元素也纳进他的创作里头。对，那在这过程中，黄土水他的作品等于是他融汇了西洋的经典元素，对，他也融入了就是台湾他原本土生土长他吸收的人物的故事，或者甚至是东洋的神话的脉络。像他的一件就是裸女的雕塑甘露水，它其实就是一个台湾流传的就是田螺姑娘蛤蟆精的故事。对，我们那个是在义镇里面，他会这边扇啊扇啊那个，对，那个民俗舞的那个蛤蟆精。可是他把它转化成为就是西洋的经典，也就是维纳斯的诞生。维纳斯诞生里面也是从蚌壳出生的感觉。对，所以我就觉得说，这个艺术家他其实就是非常划时代的，他能够处理所谓的元素融合，而且他能够在里头再找出他自己想要叙说的原生的本土语言。哇，你讲到这里完全懂了，因为呢，以前在做那个鱿鱼雷霸蒜的时候，我们也跟讲说，这个雷霸吼是进口的呢，进口才是好料，那就是来自于西方的元素。然后这个蒜头啦那些的汤头又其实是蛮本土的，所以就是它融合的西方与我们自己本土元素变成一道菜了，对不对？是。可是我就很好奇哈，你除了这以外，那个廖继春老师哈，你给他的是酸菜炒猪肺，太安那嘞。廖继春老师的这一道料理，其实原本在网络连载时期，我用的是他，廖老师最后一系列的大作，就是东港系列。那东港我们知道是樱花虾嘛，所以我原本给他做了一个樱花虾炒饭。对。但是在转换成书的过程中，我们与廖老师的女儿联系。是。对，那廖老师的女儿其实就有提到说，她的母亲
为了廖老师，因为廖老师的气更不好哦，对，所以传统上大家都会觉得食疗吃肺补肺哦，了解，所以要低气，然后对就炒酸菜对就完全对了。哎，这真的很有意思嘞。那如果这样的话，颜水龙老师为什么会是三色蛋呢？因为颜水龙老师其实也是一个当时代的所谓的跨界天才，他其实是广告设计跟油画。对。可是颜水龙老师同时他在法国就是整个游历的过程中，他也把就是所谓的马赛克镶嵌这一种公共艺术的技法提早带回了台湾。是。所以其实颜水龙老师他有很多精彩的公共艺术是用马赛克镶嵌这个技法来创作的。对。那我就觉得说，在台日料理中，尤其台湾的小菜，这个三色蛋它使用了就是各种的蛋的组合，那切面非常漂亮，就跟马赛克的小小的砖块一样，很美，但是又很平易近人。哦，那我知道，就是用马赛克的感觉去纪念或是礼敬我们这位台湾工艺之父了。那我就很好奇了，三峡祖师庙的李梅树老师，据说他当时呢是被丑气死的，对不对？因为当时人家建了一个大桥哦，说真的把他气死，怎么可以用这样的东西，然后呢来破坏了我今天三峡祖师庙所有整体的美感？这么有坚持的人，你给他哪一道菜呀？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们给李梅树老师的是一个梅子冻，因为我是想说他的名字中就有梅这个元素。可是后来呢，其实在爬书老师的作品过程中，我们发现一个非常指标性的一个特色料理，老师画过野生香鱼。因为三峡的水其实是很清澈的，对，所以三峡曾经出产过野生香鱼。哦，了解。那我们知道香鱼是一种很爱干净的鱼类，对，它如果河水受污染了，香鱼就活不下去。了解。所以老师他画过香鱼的静物画，那我想说这个对于所谓的台湾过去的不管是生态，对，还是料理，还是老三峡人对于这块土地河川的记忆都很深刻。是，我们就把它换成日式的烤香鱼。太像李梅树老师，你想想看，可以因为人家建一座桥就真的气了半死，这种人真有美的洁癖了哈。那我觉得其实呢，在潘老师的所有作品中，您不仅可以用一个我觉得非常生动的语言，或是我们大家能接受的年轻语言去了解艺术史之外，他也做了很绵密的考证。那我在想，其实呢，这个艺术史本身的介绍，它还有食物呢做一个连带关系，里面连菜单都列得非常清楚，也让大家食指大动。所以呢，我觉得这样跨界的介绍美术史真的很难得。可是我很想再问潘老师一个问题，是说，您写这一本《艺术家的一日书房》的时候，其实您应该是先从老师的角色，后来变成一个母亲的角色。有没有因为这样的缘故，所以你更容易用厨房的概念去介绍艺术史呢？其实对作为母亲的角色的部分，我觉得它确实跟艺术家的生命跟创作其实有很接近的一个怎么说呢？一个历程，就是其实过去的艺术家，他其实就是在吸收各种不同的元素，然后他去产出他的作品。我们都常常说，艺术家的作品就像他的孩子一样。对。那后来就是自己有小孩以后，我就更深刻的感受到，就是说，第一个就是你在孕育或是在想要建立创作一个作品的时候，那个过程是非常不容易的。对。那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对母亲的期待总是会跟料理很难去分割。因为我们常这样讲说，真的难忘家乡妈妈的味道，对不对？所以在这过程中，你会发现所谓的母亲记忆跟创作的原生的那样子的脉络、那样子的渊源，其实它有很多相近之处。对，像书中里其实我们有列一位日本的艺术家立石铁城。对，立石铁城。那立石铁城其实他对台湾，其实他跟台湾的接触的时间很短，最精华大概9年的时间。是。可是他对台湾很多的料理是念念不忘的，因为他当时担任就是杂志的美编。所以他就走访很多台湾小吃，那在过程中，其实它就形成一个有点类似食物的期待相连。对，那或者是说，比方说像里面的就是陈静，是对陈静老师，台阳三少年的其中的一位。对，台城三少年里头的，它里头其实我觉得都有很多对自己母职的一个反省。了解。对，所以其实你也曾经讲过说，其实当你当了母亲以后，
后来在整个诗的创作里头，我有感觉到你变得温柔了、随和了，甚至于妥协了。其实，在你早期的诗里面，我常常看到一种非常怎么讲呢？我觉得对很多事情很直接的一种评判。比如说，你曾经写过这样的一句话：我可以忍受没有灵魂的爱情，但不能忍受没有心的你。就算睡了1000遍也一样。你他妈的给我好好的抱着心活下去。很年轻的他写的是这样的一个创作的诗，可是后来当了妈妈以后，到了父子时候，我觉得你更柔软的感觉是说，对，抱着一个温暖的心走下去，而那个走下去就是先告诉孩子，我们的土地、我们的美、我们的艺术从何而来。所以我们今天呢，其实非常感谢潘老师用他一个母亲的角色来告诉我们艺术史应该怎么去读它。谢谢潘老师，谢谢。风风花树头飞，阮的心情对你走相找。风风花烟拍拍，离离点点一地走拖。春花红红插头丛，碰棍青青遐大丛。风来片片人乌蝶。浮城上水看一丛。